跟我走吧，我是乐群，今天带大家去钓鱼。开枪！哦，中鱼！哦，开枪！哦，哎呦！太夸张，还没有翻到底耶！高潮了！哦，摇了！你看那个一直抖！哦呦！好大！好大！哇！刚要登起啊啦，举不起来啦！啊，有一只大的掉了，满地都是鱼。喜欢我们的影片，记得订阅、点赞、打开小铃铛，还可以利用最新的超级感谢功能，给我们一点支持哦。跟我走吧，虾皮商城正式上线啦！赶快来逛一下吧。この番組はラサミヤの提供でお送りします。别ขับ係啊，我搞燈啊，即個爬滑嘅。这个配乐不错。吓到我了。丢那边，这个出海的感觉有点像在日本，但是这个音乐不太行，我不知道能不能剪。自己加音乐。等一下在车上讲音乐给我关掉。尴尬了。这边也中了哇！哦。哦，好强哦，一直中鱼哎！哇！太好钓了吧？这才是钓鱼嘛！这才是钓鱼，好哦。大家好，我是乐群，今天我们又来出海了，风平浪静，非常好，是个适合钓鱼的日子。今天来钓小搞搞，顾名思义，小搞搞就是什么鱼都钓。你是没钓过这个对不对？没。今天黑猴算吗？黑猴不算，黑猴稀有鱼种。今天这个是甲鱼啊，但是这个蛮好吃的，就是钓那个竹荚鱼啊、青鱼这一类的，钓法跟黑猴差不多。可是我刚看到点的时候，后面已经都中鱼了。对，我们还在慢慢绑。那今天就是主要用这个穆斯达的 Sabiki 钓组，它是有钩子上面有毛的。但是已经都有钩子了。对，有没有？直接这样。一次我们不要太贪心啦，一次钓3、4钩就好了。这之前是不是有用过？对啊，钓黑猴的钓组，我先把它绑起来。全部补上。看到不会一竿就直接开咬啊！一竿入魂。開始你慢啲有全部嚟過哈。下。哎呦，哎呦，这个船蛮友善的，这个位置比较高，是吗还很轻松。因为你比较矮。哦，隔壁大哥都是中鱼哎，哦，龟瓜呀！哦。摇了！哦，摇了！你看那个一直抖！哦呦！那個每個是慢慢啦。哎，强烈中鱼！这么夸张？哦，到1分钟哎。这个比钓黑猴还爽。還爽嗎？哦，好大！好大！擺住！哇！靠背狗要登起啊啦，举不起來啦。哦，你拉不拉得起來啊？拉不起來。拉不起來。用叫藤絲。哦，這兩個地朵矮啦，大嘞。站。剛是不是掉一隻啊？哇！掉了！啊，有一隻大的掉了。係啊，大嘞嗰頭魚啊！我緊啊！這個太跳了啦！哎，你沒帶解鈎的。等一下，這個手忙腳亂，你看這個勁爆啊！青魚，我搞個夾子給它夾一下哦，受不了。出门身上带工具，这很大哎，把它放着。
哦，漂亮。你先丢进去啦。哦，我们还有很多时间可以拍的。好，好，赶快。哦，好精彩！好厉害哦！哇，好多！你看人家一起来超多条的。来，再看一下这个竿头哦。船长说下竿就会咬嘞。没有打船长。哎，嘎吉啊！来咬了，来咬了！哦哦，又咬了，很多很多，我要等它凹大只的。但你要拉得起来耶！没几只鱼，后面已经有中鱼了耶。我有中啊！哦，来了！哦，开枪，开枪！啊，那几只呢？可以呀你。啊，怎么人家那么多只，我一只？哦，你看人家超多只的。人家好专业哦。哎，咬了，哦，又咬了。哦，有重大的了，有了，有比较重一点，应该是刚刚那个。哎呦，满弓！哦，完了又起不来了，不太专业。都差不多大只。哦，要求啊，解钩解到死。要求啦。哦，哦，这个满地都是鱼啊！真的，满地都是鱼，满地都是鱼。哦，够加起啊，够加起啊，够加！哦哦，哦哦，哦哦，又中了！哦，咦，什么东西啊？哦，好恐怖，好恐怖！北湖北啊！解鱼解到手软。哪一个？鱼放到冰箱一下，你也拿下钓竿，什么？拿好哦。刚刚如果咬怎么办？马上就咬了，靠背。咬了就开枪。你这手怎么操作啊？哎，Sabiki 给你。在忙啊，在忙啊，在装鱼啊。干嘛？有没有中？中鱼了。好，那你给你卷。好，卷。感觉你只中一只而已啊。对啊，它一直往外冲嘞。哦，很跳哎！来，很跳哎！龟关，很跳哎！再卷这里，好，飞起来。飞不起来，有一只掉了。哎呀！这游戏蛮简单的。说啊，那你的效果好不好？还行。要这个超大，这只是什么？这是美白鱼。下好离手，
顺顺往下放，放到底啊。哦，中了！哦，好，慢慢卷，慢慢卷，它就会一直往上吃。哦哦哦哦哦，又开枪！哦，游戏不错玩哦。你怎么什么反应都没有？你都不做效果哎。哦。我做效果，我很认真的，也没有掉光，好重哦。哦，很多很多很多。没有很多，我觉得应该是有一只很重。所以有需要一直开枪吗？是吗？可是我不知道那个到底在跑的是脖子上的鱼还是有。不用一直开枪了啦，你就可以卷回起来了啦。直接卷起来了。对啊，到了，再卷。哦，再卷，好了，飞起来。喂，来拿着，掉了。拿着。掉了。掉两只。直接丢下去吗？加油，下次就有了。等一下，太流了。太流了。啊，可以了，可以敲到底，慢慢往上。等一下。是的。那我还要再敲到底吗？还是就去已经有鱼就卷起来。慢慢卷？它好冲哦！哦，等一下，手好酸。这样就手好酸了。我一直往下冲啊！大只的哦！它一直往下冲啊！再卷，好，飞起来！再飞！不行，另外一只手帮我拉，另外一只手帮拉下面，要拉线哦，不要拉钩子。好，提起来，进来。哎呦，好，放手。等下你给我动那个，你手拉高。对，好 ，OK， 好。放手。你现在，我跟你说手很酸，对吧？我本来就跟你讲，这手会很酸啊。它就一直往下冲啊。都回。哦，你刚刚一次中1趴你没有觉得拉力突然变很强？有啊，刚卷上来的时候突然变超重啊，所以我刚才说很痛。是拉力爽，不是痛。哦，是不是？后面好开心哦，后面现在超开心的。爽。刮地球是不是啊？我到地球。开枪！哦，中鱼！哦，开枪！哎呦！好重啊！好重！没有。好重啊！比刚刚轻是不是？比刚刚轻一点，可是它一直往下哎。它可以不要往下吗？我手好酸。啊！来，再卷！哎，是卷不太动。起来！哎，不要那么大力啊！掉了。那么大力，我格外登体啊！哦。提起来就好，不就用踹。难度太高。这还有难度啊！我说提起来难度太高。我觉得后面比我们还嗨。上。哦，满地都是鱼。这么好玩？好夸张哦！哦，又摇，马上关线杯开枪。好夸张哦！哦，又摇，马上关线杯开枪。太夸张了，还没有翻到底耶！高潮了。都还没有。你卷的时候手握前面有没有？这边往外冲哎！很难卷呢。是不是有这么更大只的？没有，
我觉得第一次那个比较重，因为第一次买。剩下来的全部都是往外冲。哦，再卷，好，提起来。把掉一次。你慢一点，你不能让它。我已经轻轻的，可是因为它很重啊。运动很容易勾到我的手。哦。又掉一只了。就是你提上来就稳定就好了，因为你不然往下放，说明我手被狗吃不到。哦。出的哦，出的。哦。好，放。等一下，你要先拿走，叫我不要换。大到夹不住。看能不能熬一只粗的啊？别想啊。来抓鱼。哎，进去。哎呦，带回家养。带回家养，带回家吃。带回家吃。大家加油！看迄北岛就过去啊，大家北岛啊，哦，迄北岛就是挪威青鱼的。哎呀，再搞一趟。你GoPro有没有开？对，还没。哎，线怎么变松的？吃掉了啦，吃走了吧？是不是吃走了？对，吃走了。卷了，变松也是吃走了。我刚才好奇怪，怎么变松？哦，好重。紧点，你会搞掉吧？好重。哦，你可能中大只的。好重，好重哦！加油！好重！有多加一块哦。没有比较好握的方式吗？就是握前面就是相对。我已经握前面了，可是在太前面我卷不了。哦，丢到架呀！好重哦！也是勾到背，好，起来。你，在你。啊！我没有抖。你抖就会死队友，你知道吗？还是观众想看死队友？靠北这个勾下去要送医院了。有一只掉了，为什么？它本来它嘴就比较薄。下，放了哦。美女好玩吗？好玩。好玩哦。赶这一个人哪有办法掉了？对啊。到底了。哦，又开枪了！到底了。好凶哦！等一下。或者是钓鱼的快乐。太快乐了。钓竿感受怎么样？太快乐了，有点害怕。这只钓竿也要1万多块，居住币16黑没去。它很硬哎。双美腿，你够。一直中鱼。今天的那个薪水都靠你自己钓回来了。真的吗？听说6条100哦。这么贵啊？来。哦，等一下。举着。我已经是举着。哦，哎，4条鱼。哎，提高，你不能怎么？因为怕赶。哦。要放好。哦。好多哦。可以哦。哇，赞！好。这游戏最困难的地方就是解钩。最近都碰到这种问题耶。我们需要一个解钩专家。原来不是钓鱼难，解钩难了。你看我随身携带工具超好用的。没有想过这么摇，东西带也不够齐全。哦。好，预备。不要预备了。你觉得我脚都没法动？把它踢走就好了。又吃哦。有。哦，又开枪哦，又中鱼。有中了，半线判到一半就会中鱼哎。哇，你讲这个好像很过分哎。好累哦，手穿起来。这好适合合家欢乐哦。对啊。
游戏怎么那么好玩？你没有钓过鱼吗？我带你去钓斗斗鱼。而且今天不会晕船哎，好棒哦！今天这样我也觉得蛮好的。2条哦，3条，好了，提起来，慢慢提，好，提。哎呦，靠腰。我提了。好。满地的鱼。OK。满地都是鱼。Let's go。都没有钓到 OG 耶，可能要放到底才有。那我就放到底哦。可是都会中间就有鱼啊，那我继续放哦。完了，又被接杀了。对啊，我可以继续放吗？不要。不要。继续这样放，它也是会游上来啊。哦，好哦。都被接杀，中途接杀，我知道怎么放到底。哎，这次比较轻哎。可能比较少只。哦，狗架。一只而已。好，起来。手酸了。哇，整地都是鱼。对，钓到手酸。好奢侈的说法。所以鱼接一接嘛。冰箱不带够大嘞。平常带大冰箱钓不到鱼，今天带个小的。冰箱不带够大嘞。完了。完了。现在才出发多久？1个小时不到。钓2个小时就好睡觉了啦。红手交換。咬去了啊！都没有機會到底，對不對？对，咬去了。你看，卷源器再锁死一点。哦，刚刚大尾哦，大尾哦。哦，看这钓竿弯成这样。大尾哦。哦，3條。哦，就是这样。哦，看，好累哦，好忙。哎，你钓竿不要朝这边，你钓竿要朝另外一头。哦，那邊。对，你的线不可以。可是魚會往外跑啊。没关系。你要拿根鱼竿来玩一下才对啊。根鱼竿你会不会拉不上来？会哦。我这一竿立志放啊，靠北到不了底。那我就跟你說了吧，還有機會讓你看到底。太快了，我都還沒上來。哦，又整坨了。然後後面黃色，後面好。哦，又整坨了，你看。哦。抢进度，赶进度。感觉这个钩子数不能太多，因为解鱼就解到死了。我这一竿一定要放到底。完了，要被接杀了，到不了底了。哎，呦。哦，真的很重哎，那杆子。呦。今天游戏比较好玩，奇怪。有啊。哦，2只。條。啊，1條掉了。碎，刚好。直接掉进来。哦，动作要快，姿势要帅。动作要，姿势不帅。哈，动作要快，姿势要帅。阿哥加起啊，加起！哦，工作了！哦！你那傻逼的间距也太小了吧？哦，卷不太动哎！来了！
哦，细甲啦！哦，喂，靠背，勾到我的手，哎呀！嘿，动作要快，姿势要后帅。面谁说用电卷？他带电卷，然后没带电线。也不用电卷啊。啊，电卷比较轻松啊。哦。哎，满地的鱼是我的鱼跳后面去了，是不是？我们那边跟你那边贴在一起了。哦，没关系啊，都是这个人呐。哎，看喜欢带回家的。再搞。哦，这一波钓快20条了有了。阿公卡起啊！哦，哎呦，多只多只，3只。哎，刚好。是像我波兰吗？中了哦！哦，手好滑哦。你这样可以理解我说手酸的感受了吗？你是手酸，我是手刚刚解鱼很滑。穆斯达沙比基。哦，又是4只哎！我要修啊，大概有细节了。每竿都满，哎呦，每竿都钓满满的。哦，哦有，这一次好像大一点哦，感觉是大一点还是重一点？很重。往外冲的吗？对对，有点往外冲。哦，哦，爽，毛起来卷，哇！哦，哎，啊，怎么了2条？勾到背。来，那个小姐啊，若要钓白刀啊，差不多伫个6、7米啊、7、8米啊尔吼。哦，是啊，那我们还钓那么深？而是我们根本就放不下去就咬了，线都还没放到底就咬。捡鱼啊！一套半桶冰箱啊！哎，冰箱不够装啊！太辛苦了，哦，好辛苦，好辛苦。这工作怎么那么辛苦啊？哎，夹子借一下，借一下，帮忙捡啊！来，料不够，桶这一台臭。他直接忘了在那。用力夹。好的。那你这个还有地方可以装冰哦。对，我刚刚40块。40块的豆干儿，拌起来。他们很推排骨哎。我点了，还没来。要试试看他排骨。